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节目。那当然这个最近很多的投资人跟严老师反映说这个大盘好像都不会动。那严老师郑重的告诉大家，这个大盘不是不会动，因为昨天你看到融资增加，融券也增加，一般而言的话，这个资券同增在这个大盘里面它要涨的一个速度上面就会比较慢，那速度比较慢的话，这个地方的话未来就会有个关键。什么叫关键？就未来这个大盘经过震荡整理，这个时间也不会拖得很长了，因为这个大盘现在在10月8号创新高嘛，1234这四天的一个整理，我是觉得差不多了，差不多了。那未来的话会出现什么样的讯号？很简单，放空的人认为说这个大盘掉下来了，他会极力的去放空。当这个大盘放空的空单它的张数大概接近40万张，那融资又利用震荡整理的机会，这个整理结束之后，这个大盘会用很快很快的速度直接进入到主升段。所以说你现在觉得没行情，你未来可能会觉得说，我老师这个行情真的很大，因为之前你没赚钱嘛，那未来你会赚更多，未来你会赚更多，你只要相信严老师的，我们大家未来就是拭目以待啦，不要说觉得说老师这行情没什么股票躺下走，有时候股票市场里面不是说每天都有行情，也不是说每天对不对都没有行情，这个一定要怎么样？要有个节奏。这个节奏其实我们这种对不对？专家就看得出来。一般投资人只觉得说今天涨，那就是一件好事啊；今天跌，就不是一件好事啊。那我们的话是看的远光是比较远的哈。我们先来看一下台股它的基本面哈。就从所谓的九月工业生产指数来看，已经是连红了。这个连红代表这个趋势上面是往上哦。连红里面包含 AI， 还有包含零售、餐饮啊，这个会支撑我们这个所谓的生产指数未来还是会持续的往上走啊。所以台股的一个基本面是非常非常好。那台股基本面好的话，我们要拿出一个具有指标性质的这个产业嘛。我相信这个产业叫 PCB 族群也好，载板也好 ，ABF 载的暖板也好，多层板也好，他们就是属于一个做载板的那载板好，代表怎么样？产业开始复苏因为这个叫做 PCB 的工业之母对不对？它会对人产业会相对应去对应这个产业。这个产业如果说复苏的话，载板的部分它会先行的反应那今年大概在第三季到季底的第四季的话开始变好了，明年的话我认为会更好。但是你要去注意到这个数据一般而言的话 PCB 族群这个年增如果说是 10% 到 15%， 我认为这报纸就免看啊，你知道吗？因为它没有什么参考价值但是你要记得这个回温这个数据如果说年增超过 20%，我跟你讲这个族群很多的股票它会去做反应的一个动作。好，那当然这个最近鸿海对不对市值创高嘛股价也创高嘛，就有个艺人出来说他买了这个鸿海对60几块开始买买到70块买到100块现在手里面有好几百张我认为这股价上来之后才会有人出来讲嘛我这样讲应该对吧当然这个是一种个人的一个理财的一个观念但是重点在于说这家公司有没有未来性如果说有未来性大家都愿意去投资嘛，鸿海也是这样子对，台积电也是这样子那未来会不会出现一家 AI 的我认为会这个就是所谓产业的一个趋势鸿海现在开始跟你解释人工智慧其实的话人工智慧大家都知道这个应用端很大
未来需求量也是很大哈。不要说看到现在，好像这个人工智慧啊，需求量不是很大。我们看的是未来，好不好？那投资人可能比较担心的就是说啊，这个下个月五号啊，美国总统要举办大选嘛，有人说川普会赢啊，有人说贺锦丽会赢啊，哈，所以说这个地方就稍微观望哈。那根据这个资料显示啊，这个美国总统大选以后啊，上涨的几率几乎80%啊，所以说这是一个不确定的一个因素啊。哦，在不确定因素消除之后的话，我相信啊，全球的股市啊，包含这个台股啊。哦，它的能见度会更高啊，但是现在有受一点影响了哈。啊，这个法人讲的话，我供跟他没供哎，他说什么？他说选前部分减码，啊，就代表说选前可能会回档嘛，可能会有风险嘛。那选后怎么样？择优回补，那选后又要去买，啊，我认为这个不大对啦，应该选前哈。你就先好布局这些所谓的好的股票，啊，因为价差不是很大嘛，你就不要去动作了，啊，选后对不对？他既然认为有80%啊会上涨，当然你就布局成功了嘛。其实这个就跟台股的观念是一样了哈，台股这一波啊，你去看啊，走所谓的上升轨道，啊，这边出现第一个跳空缺口，没有封闭嘛，啊，所以说这个叫多方格局啊。第二个跳空缺口在这边，有没有？这两个是非常强力的一个倒型反转的一个向上的一个连续的啊，一个所谓的向上连续的一个跳空缺口哈，啊，但是你看到这第三个缺口有没有？这边有没有？哦，它很快的就封闭了，封闭了啊，封闭以后它趋势还是往上走嘛，所以说它出现了第四个往上的跳空缺口哈，这第四个跳空缺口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今天大盘修正142点，把这个缺口完全封闭了。好，那根据之前多方格局里面，缺口封闭以后往上走。好，那这个缺口封闭以后会不会往上走？会，我认为会。按照缺口理论，按照这个所谓的均线理论、量价结构，好，这边两次的缺口有没有？几盖？啊，能盖。这两次缺口都封闭以后，反而大盘是很强嘛？我认为未来也是一样啊，未来也是一样了哦。你看今天台积电就知道了，对，台积电今天收平盘嘛，哦，跟大盘一样啊。台积电先有止跌讯号，大盘未来的话哦也会出现止跌讯号。2317的鸿海，对不对？昨天创新高嘛，今天小拉回嘛，它多头格局一样没有改变嘛。对不对？6669的尾影，对，创新高又小拉回嘛，至少的话，它已经脱离了底部的整理的一个形态嘛。好，我这边都是拿证据给你看啊。广达有没有？啊，这边是倒型反转往上嘛，有没有？哦，这个缺口补了之后，趋势还是一样往上走。所以说，有时候不要自己吓自己啊。哦，你自己吓自己的话，你不会赢啊。现在的话，投资人就两个考量啊。第一个，你要去买什么样的股票？啊，你在第四季赚得到钱啊？我认为，当然现在 IC 设计跟 PCB 的话，就是电子股里面最重要的。但是我今天跟大家透露一下，啊，这个天机啊，啊，传产类股要买什么？啊，我认为，啊，这个航运股你要注意一下。我跟你讲的是航海哦，我今天跟你讲的不是航空哦。今天华航已经涨上去了啦。啊，如果说你的布局是属于那种波段操作的，当然华航你可以去选择啦。但是一般投资人对不对，都喜欢赚那种大条的。啊，赚大条就要注意什么阳明万海对吧？啊，长荣航啊，长荣啦，这三支啊，你稍微注意一下啦齁。啊，当然这个消息有传出来，哎，奇怪，华为的晶片，升腾对不对？ 910B， 啊，为什么会用台积电7纳米呢？这个一定是华为偷偷去买嘛。偷偷去买，哎，买了这个库存很多嘛，好，所以说它用在新的所谓的手机晶片里面啦，啊，那当然这个台积电说它现在没有卖啊，它之前卖的啦，啊，所以中国大陆很坏，你要知道，他也怕人家给他断货嘛，啊，所以说之前就买起来，啊，存一下了，啊，来，这个台积电呢，啊，我认为未来还是会大涨。你手中有台积电的，你真的千万不要卖，啊，
只要台股往上涨，台积电未来1100、1200、1500，你就慢慢的看，我认为未来还是很好。鸿海也是一样啦，双题材，对不对？第一个 AI 嘛 ，AI 啊，第二个是瓶盖嘛，对，这个已经整理结束了啦，多头走势还是没有改变啦。严老师手上的广达啊，我一样拿简讯给你看嘛，这种业绩大成长的股票啊，我认为它位阶哦太低的啦，对不对？所以说创新高啊，创新高，严老师一样没有卖啊。好，如果说创新高的股票你低档去买的话，你本身就赚钱了啦，对不对？那现在大盘哦很麻烦哦，啊，为什么？因为之前啊投资人啊都习惯了哈，反正每天大盘就涨涨涨涨涨，啊，我买了以后就赚，对不对？赚到最后，对不对？哦，这边稍微拉回修正啊，投资人啊比较容易紧张啊，啊，最近又没涨了，对不对？投资人又开始紧张了。你有没有听过有一句话啊？哦，多头格局啊，拉回早买一点啊，啊，应该有听过啦，但是怎么样去做，哦，这个很重要，不是什么时候都是拉回早买一点哦，我们是这样的哦，这个不是喊口号哦，这个要买一定是买在关键，懂不懂？这边有拉回是缺口补掉嘛，这边有拉回是缺口补掉嘛，那未来的话，这个大盘哦，我就直接跟你讲答案啦，券空单如果高达40万张，如果说你是台股外资主力，你会不会去嘎空单？一定会。为什么？啊，嘎空单不用钱啊，我只要把股价拉上去了，这些空单被迫要回补啊，对，被迫要回补啊。他买的低，补的高，那外资是不是赚钱了？没有错吧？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逻辑啊。但是你去看今天，对不对？今天台股下跌142点啦，啊，大概外资哦，大概今天会稍微的有小卖超啦，哦，但是你也不用说哦很烦恼啦，我认为这个大盘啊起起伏伏啊，涨涨跌跌啊，这个很正常齁，哦，严老师在股票市场里面20年来齁，哦，这个风风雨雨都经过哦，有时候赚很多，对不对啊，哦，有时候要稍微的要保守一下。现在的一个大盘啊，我跟你讲齁，哦，它比较倾向在个股啊，哦，个股。比如说这个博磊啊，对不对？它喷出去了，你没有先布局博磊，你就赚不到。当它再喷啊，你就认为它很强嘛，是不是？你要不要去追啊？你要不要去追？我是觉得不用追了。对，虽然说今天的话一样了哦，但是这个掉下来了啊，严老师从来不会叫你去追啊，对不对？你可以低接啊。哦，你买不到的人你要低接好不好啊，对不对？低接啊。啊，这股票创新高啊。啊，创新高你低接还能不能赚得到钱，你就要去看啊他的企图心啊。博磊是做什么的？他是做 PCB 的。啊，这个股票是目前为止最强最强的。啊，未来可能有一些股票会替代它，没有错。但是现在你就要去看它，好不好？如果拉回以后，股价还能够亮灯涨停板，还是说能够再创波段新高，那这个股票的话，未来就会成为标杆了。啊，老话一句啦，很多的股票你要低接啊，绝对不是说去做出一个哦什么，对不对？追啊。好，那我证明一件事情给你看啊，这档股票今天你看到的，千万不要买。啊，老师为什么不要买？我怕你们抄袭啊，哦，但是我可以证明这一档股票是底喷的，底部喷出去的啦。你要的就是这个股票嘛，对不对？你要的就是未来能够大涨的，未来能够大涨的哈。那这个股票很好玩哈，今天的话大概有一个小时啊，你都可以啊去做动作啊，去做动作哈。你有没有做动作我不知道，但是这张股票我跟大家解得很清楚啊，它从高档修正到底部啊跌不下去了，所以今天的话出现底喷啊，底喷的第一只标股喷上去啊，那底喷以后不是说你买到底喷就会赚钱吗？你未来还要看未来会不会大涨，那股票操作要有什么？要有延续性啊，啊，不是说你买个底部对不对一根就够了，我相信投资人吼，这一支无够啊，
你要看未来啊，未来还会不会大涨，这个才是重点啊。严老师的节目里面，每一只股票都是有延续性的啦。啊，大哥叫林光，林光，老师为什么要买它？啊，老师你说这个业绩要大成长，对，业绩大成长，对不对？好，我礼拜二跟你讲什么？我礼拜二跟你讲拭目以待，对吧？那今天礼拜四啊，有没有连续？有没有？有了哈。好，今天一样跟你讲哈，啊，今天跟你讲看未来，好不好？看未来啊！我这边已经跟你证明了哈，拭目以待。今天我再度的跟你证明哈，这个股票涨完了没有？我们要看未来啊，这是灵光对不对？啊，你修的 Q 啥？你修的 Q 做光灵哈，来看节目的应该都很清楚了。光灵，光灵为什么要去买它？老师一样啊，业绩大成长没有错，业绩大成长啊。礼拜一的光临，对吧？休息一下。今天呢，来，给阿里摸到鬼哈，来直接就上去了。啊，这个股票怎么看？拭目以待。啊，涨完了没有嘛？对不对？我们慢慢的来验证嘛。啊，有人说老师这杀鸡就踢掉啊。啊，给阿里过来一鸡嘛。啊，过来一鸡，我认为讲未来还有机会涨啊。啊，因为他是做电子通路的。电子通路业绩大成长，这个你要注意哦，业绩已经爆出去了，啊，所以说我不认为说这四只就够了。那有人在问说，那老师，那光灵是做什么的？啊，这个光灵是做影像感测器，这个业绩也是大成长嘛，也是进入到旺季啊，啊，老师今晚跟你讲，都是业绩大成长的，有爆发性的股票啦。尤其是这种小资的哦，比较会涨啦，哦，那大资的话，你就要看这个大盘有没有成交量，有成交量的话，哦，这个就赚得到钱了哈。那有最近有人跟严老师反映了啊，老师我有不良晦气怎么办？好，我就限定今天一天哦。今天你看到我们运通财经台的哈，那你有不良晦气的，老师今天一天了好不好？我们就花一天的时间帮你吸收掉。你不要说老师你都没有打折。你们今天跟严老师反映说你有不良晦气，我就今天嘛，好不好？就直接把你吸收掉了哈。那我今天的话也会给大家一个，啊，大家都出得起的一个费用啦，啊，就是简讯费啊。我希望说这个简讯费你出得起，啊，你的操作是有依据的，啊，只要跟上严老师脚步就可以了啦哈。来做电子通路的哈，业绩大成长的光灵，亮灯涨停板哈。做影像感测器的灵光。今天一样亮灯涨停板，股价操作要看未来，看未来哈。PCB 的博磊，低阶以后今天再创波段新高，再创波段新高，不要追哦，不要追了哈。我今天的话特别开放我们的这个 QR code 让大家来扫描哈。我平常都没有让大家来扫描了哈，今天扫描成功的，我们先保留啊，吸收你会员啊，吸收你会期的一个权利。好不好？好，那这个 QR code 里面，明天有一档非常非常重要的股票，今天你扫描成功的，扫描成功的，还是你来电有登记的哈，明天这档股票的话，我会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啊。好，明天我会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哈。有人在问说，老师会不会比博磊要更强啊？应该没有问题啦，这个不是最强的啦，未来的。才是最强的嘛齁，今天在 QR Code 里面好不好，在 LINE 里面的话先扫描 QR Code 啦， LINE 里面我会跟你讲是哪一档股票啦，你有扫描才有，没有扫描绝对没有，打电话的一定要留下姓名跟联络方式才有齁。今天的话限定今天啊，我们吸收大家的汇集齁，除了吸收大家汇集以外齁，今天只收简讯费啊，单股重压的 VIP啊，吸收会期以外，今天只收简讯费168，只有简讯费168。未来的操作一档接着一档做啊，请大家今天一定一定要把握。我们先进一段广告。
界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轮名投顾严分析师擅长基本面研究，资历完整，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带领会员领先布局，透析大盘结构，掌握台股走势，产业深度研究，前景洞烛先机，严格风险控管，带进保证带出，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灵活攻守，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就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迟到了，看见行人行进路口，准备穿越道路时，汽机车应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哦。哦，很慢的。行人已进入行穿线范围内，汽机车均应立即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哦。另外，在没有行穿线的路口，不管同向转弯或直行交叉，遇行人过马路，汽机车一样要停让哦。汽机车行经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未暂停让行人先过，最高可处6000元以下罚款。停让一小步，交安一大步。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哈。那当然，今天机会上面是非常难得的哈。你看老师节目看那么久了哈，我真的很少去吸收别人的汇集啊，因为那个好像不干我的事情啊。但是投资人啊，对不对？这个损失上面可能会比较大哦，所以说老师也是哦，这个佛心来着啊啊。但是啊啊，这个还是要有所限制啊，不能说对不对？吸收汇集一直吸收，对不对？哎，老师啊。也了解，你知道吗？当然这个大盘两天修正342点，那有人会问啊，老师这个昨天跌200点，今天跌142点，两天修正了342点，这个到底修正结束没有？我跟你讲多头格局里面它修正的幅度越到高档其实它修正的幅度越少，比如说这边，对不对？对，这边是起涨点嘛，你看它修正的幅度就1/2啊，有没有？这洗盘嘛，那走第二波的一个攻击有没有？它这边修正幅度就很少很小哦，杀刚三天就结束了嘛。那这一波行情里面，昨天下跌200点，今天再修正140点哦，这边差不多了啦哦。所以说你不要认为说它不动哦，你不要太天真哦啊，这一两天大盘跌，你就认为说没有行情哦，啊，我跟你讲，好的跟坏的，啊，常常尬在一起嘛，啊，像这个联影也是一样啊，在这个地方大家都讲说没有行情，涨上去以后赶快追，啊，赶快追，啊，创新高随便卖，联光通也是一样，涨上去才有人跟你讲基本面，啊，业绩大成长。你随便卖你也赚钱，是不是啊？创威啊，创威，对不对？我这边有提醒你哦，叫你先卖哦啊。 PCB 这支是先发动的，叫绿盛哦啊，拉那么直，对不对啊？随便卖都赚钱啊。光弘也是一样啊啊，近期来的川宝，对不对啊？这支我要讲久一点哦，阳城啊，涨完了没有？大家都在猜，那我认为啊，还会涨。为什么？它业绩这么好，有没有全部反应嘛？啊，如果没有反应，你说它涨完了哈，我不太相信了，对不对？哦，那我们未来会去买这种全新的股票，底部布局的股票，好不好？
所以今天啊，看到老师节目的哈，来这个好康就给你了。我们就是全面的吸收大家不良的晦气啊，就限定今天啊，你就好好的把握哈。来，光临亮灯涨停板，电子通路。林光是做影像感测器的哈，业绩大成长。啊，博磊的话，目前为止啊，底部开始喷啊，你不要去追啊，先卖一趟，未来再低接啊。今天全面吸收大家不良晦气，直接扫描 QR code。就可以了哈。未来的标股，今天扫描 QR code 成功的，有留下姓名联络方式的，我们标股都在里面，标股都在里面哈。全面吸收大家的晦气，一样是今天不增加大家的负担，只收简讯费，只有168应该都出得起的哈。这个168吸收晦气啊，都一样，168兼吸收晦气，单股重压。今天机会难得，一档做完再一档哈，只收简讯费，好好把握机会，真的真的很难得。我们明天见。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我是你老婆，你累了吗？宝利达蛮牛，真爆聪慧，会抢。宝利达蛮牛，金包银，空流水。轮明投顾严分析师擅长基本面研究，资历完整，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投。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带领会员领先布局，透析大盘结构，掌握台股走势，产业深度研究，前景洞烛先机，严格风险控管，带进保证带出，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灵活攻守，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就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